这是一个带分吸尘器的锂电池，看一下它的型号是 V15的，电压是29伏左右。现在的故障是无法充电也无法使用了。出现故障的时候，它上面有一个指示灯是无法点亮的。我们可以测试一下，点击它上面的这个小的开关，发现无法点亮，说明内部是有故障的，我们需要拆解开，看一下具体原因。我们可以先放到主机上测试一下，接上主机，点击开始按钮，完全是没有反应的。接下来开始拆解。带分吸尘器的锂电源外壳还是比较难拆解的，像这种 V15的，首先需要拆解掉上侧的这颗固定螺丝，接着就是从中间的缝隙处给它打开。拆解的时候，先用撬棒将上侧的这个缝隙给它打开，也就是用刀片插入到缝隙之后，用另一个撬棒将这里打开一个缝隙。之后需要找来多个撬棒，一般来说4个到5个撬棒配合使用，才能够将这个外壳慢慢的拆解开，并且上面有一定的拆解痕迹。使用多个撬棒，不断的努力之后，终于将这个外壳给它打开了。看一下，一共使用差不多5到6根。再看一下外壳的位置，上面的卡扣一共有8个左右。锂电源拆解出来之后，可以看一下，它使用的是一个7串的电池组，电芯是21700的，容量应该是4000到5000毫安时左右。带分吸尘器锂电池只要无输出和无充电故障，一般来说是锂电芯出现了问题。我们需要先测试一下电池组的情况。第一块电芯显示的是10毫 3.2 伏，第二块电芯显示的是10毫 3.2 伏，第三块电芯10毫 3.2 伏，第四块电芯10毫 3.8 伏，明显电压就高了。第五块电芯10毫 3.8 伏，第六块电芯10毫 3.8 伏，第七块电芯10毫 3.8 伏。很明显，电池组中有比较大的压差，就造成这个保护板锁板无法输出也无法充电。戴森这款锂电源使用的是进口的3星锂电芯，一般来说不会出现压差大的情况。不知道是不是这位朋友由于长期未使用之后，一个低压的状态再进行充电造成的压差。因为这款锂电源的保护板很敏感，只要它的压差稍微一大，就会出现锁板的状态。个人感觉应该是锂电芯出现故障的几率比较大。想要修复的话，只能给它更换全新的锂电池组，并且将保护板做一个解锁的处理。那好的，这期先到这里，采购到合适的电芯之后再进行一个更换。大家有什么建议想法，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，我们就拜拜喽。这是一个带分吸尘器的锂电池，看一下它的型号是 V15的，电压是29伏左右。现在的故障是无法充电也无法使用了。出现故障的时候，它上面有一个指示灯是无法点亮的。我们可以测试一下，点击它上面的这个小的开关，发现无法点亮，说明内部是有故障的，我们需要拆解开，看一下具体原因。我们可以先放到主机上测试一下，接上主机，点击开始按钮，完全是没有反应的。接下来开始拆解。带分吸尘器的锂电源外壳还是比较难拆解的，像这种 V15的，首先需要拆解掉上侧的这颗固定螺丝，接着就是从中间的缝隙处给它打开。拆解的时候，先用撬棒将上侧的这个缝隙给它打开，也就是用刀片插入到缝隙之后，用另一个撬棒将这里打开一个缝隙。之后需要找来多个撬棒，一般来说4个到5个撬棒配合使用，才能够将这个外壳慢慢的拆解开，并且上面有一定的拆解痕迹。使用多个撬棒，不断的努力之后，终于将这个外壳给它打开了。看一下，一共使用差不多5到6根。再看一下外壳的位置，上面的卡扣一共有8个左右。锂电源拆解出来之后，可以看一下，它使用的是一个7串的电池组，电芯是21700的，容量应该是4000到5000毫安时左右。带分吸尘器锂电池只要无输出和无充电故障，一般来说是锂电芯出现了问题。我们需要先测试一下电池组的情况。第一块电芯显示的是10毫 3.2 伏，第二块电芯显示的是10毫 3.2 伏，第三块电芯10毫 3.2 伏，第四块电芯10毫 3.8 伏，明显电压就高了。第五块电芯10毫 3.8 伏，第六块电芯10毫 3.8 伏，第七块电芯10毫 3.8 伏。很明显，电池组中有比较大的压差，就造成这个保护板锁板无法输出也无法充电。戴森这款锂电源使用的是进口的3星锂电芯，一般来说不会出现压差大的情况。不知道是不是这位朋友由于长期未使用之后，一个低压的状态再进行充电造成的压差。
因为这款锂电源的保护板很敏感，只要它的压差稍微一大，就会出现锁板的状态。个人感觉应该是锂电芯出现故障的几率比较大。想要修复的话，只能给它更换全新的锂电池堵，并且将保护板做一个解锁的处理。那好的，这期先到这里。采购到合适的电芯之后，再进行一个更换。大家有什么建议想法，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。我们就拜拜喽。这是一个戴森吸尘器的锂电池，看一下它的型号是 V15的，电压是29伏左右。现在的故障是无法充电，也无法使用了。出现故障的时候，它上面有一个指示灯是无法点亮的。我们可以测试一下，点击它上面的这个小的开关，发现无法点亮，说明内部是有故障的。我们需要拆解开，看一下具体原因。我们可以先放到主机上测试一下，接上主机，点击开始按钮，完全是没有反应的。接下来开始拆解。戴森吸尘器的锂电源外壳还是比较难拆解的，像这种 V15的，首先需要拆解掉上侧的这颗固定螺丝，接着就是从中间的缝隙处给它打开。拆解的时候，先用撬棒将上侧的这个缝隙给它打开，也就是用刀片插入到缝隙之后，用另一个撬棒将这里打开一个缝隙。之后需要找来多个撬棒，一般来说4个到5个撬棒配合使用，才能够将这个外壳慢慢的拆解开，并且上面有一定的拆解痕迹。使用多个撬棒，不断的努力之后，终于将这个外壳给它打开了。看一下，一共使用差不多5到6根。再看一下外壳的位置，上面的卡扣一共有8个左右。锂电源拆解出来之后，可以看一下，它使用的是一个7串的电池堵，电芯是21700的，容量应该是4000到5000毫安时左右。戴森吸尘器锂电池只要无输出和无充电故障，一般来说是锂电芯出现了问题。我们需要先测试一下电池堵的情况。第一块电芯显示的是10毫 3.2 伏，第二块电芯显示的是10毫 3.2 伏，第三块电芯10毫 3.2 伏，第四块电芯10毫 3.8 伏，明显电压就高了。第五块电芯10毫 3.8 伏，第六块电芯10毫 3.8 伏，第七块电芯10毫 3.8 伏。很明显，电池堵中有比较大的压差，就造成这个保护板锁板无法输出，也无法充电。戴森这款锂电源使用的是进口的3星锂电芯，一般来说不会出现压差大的情况。不知道是不是这位朋友由于长期未使用之后，一个低压的状态再进行充电造成的压差。因为这款锂电源的保护板很敏感，只要它的压差稍微一大，就会出现锁板的状态。个人感觉应该是锂电芯出现故障的几率比较大。想要修复的话，只能给它更换全新的锂电池堵，并且将保护板做一个解锁的处理。那好的，这期先到这里。采购到合适的电芯之后，再进行一个更换。大家有什么建议想法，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。我们就拜拜喽。这是一个戴森吸尘器的锂电池，看一下它的型号是 V15的，电压是29伏左右。现在的故障是无法充电，也无法使用了。出现故障的时候，它上面有一个指示灯是无法点亮的。我们可以测试一下，点击它上面的这个小的开关，发现无法点亮，说明内部是有故障的。我们需要拆解开，看一下具体原因。我们可以先放到主机上测试一下，接上主机，点击开始按钮，完全是没有反应的。接下来开始拆解。戴森吸尘器的锂电源外壳还是比较难拆解的，像这种 V15的，首先需要拆解掉上侧的这颗固定螺丝，接着就是从中间的缝隙处给它打开。拆解的时候，先用撬棒将上侧的这个缝隙给它打开，也就是用刀片插入到缝隙之后，用另一个撬棒将这里打开一个缝隙。之后需要找来多个撬棒，一般来说4个到5个撬棒配合使用，才能够将这个外壳慢慢的拆解开，并且上面有一定的拆解痕迹。使用多个撬棒，不断的努力之后，终于将这个外壳给它打开了。看一下，一共使用差不多5到6根。再看一下外壳的位置，上面的卡扣一共有8个左右。锂电源拆解出来之后，可以看一下，它使用的是一个7串的电池堵，电芯是21700的，容量应该是4000到5000毫安时左右。戴森吸尘器锂电池只要无输出和无充电故障，一般来说是锂电芯出现了问题。我们需要先测试一下电池堵的情况。第一块电芯显示的是10毫 3.2 伏，第二块电芯显示的是10毫 3.2 伏，第三块电芯10毫 3.2 伏，第四块电芯10毫 3.8 伏，明显电压就高了。第五块电芯10毫 3.8 伏，第六块电芯10毫 3.8 伏，
第7块电芯10毫 3.8 伏，很明显电池堵中有比较大的压差，就造成这个保护板锁板无法输出也无法充电。戴森这款锂电源使用的是进口的3星锂电芯，一般来说不会出现压差大的情况。不知道是不是这位朋友由于长期未使用之后，一个低压的状态再进行充电造成的压差。因为这款锂电源的保护板很敏感，只要它的压差稍微一大，就会出现锁板的状态。个人感觉应该是锂电芯出现故障的几率比较大。想要修复的话，只能给它更换全新的锂电池组，并且将保护板做一个解锁的处理。那好的，这期先到这里。采购到合适的电芯之后，再进行一个更换。大家有什么建议想法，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。我们就拜拜喽。